就是以前十八岁的时候拍了写真，不是有一个这个帘子在这儿盖着，在这儿，然后拍的那种写真照，我现在都没有眼看呢，真的，现在真的是没有眼看，想丢掉吧，又觉得挺可惜的，不丢掉啊，没地方摆，啊，太尴尬了，没有，谢谢天意，谢谢姐姐，面膜都擦掉了，人老高瘦啊。哎呀，不是啊，欢迎上来夏天哥，就是一个比喻嘛，比喻，无言花，要听无言花吗？好，不会唱，对，好几天没看到我了啊，唱一个最远的你是我最近的爱，怎么样？好不好？好，就唱最远的你是我最近的爱。现在年纪也不小了。哎，好像放错歌了。那随便吧，那将就着唱吧，懒得换了。当然没有相亲啊，开玩笑，相送美女，我操，怎么可以随便相亲？太多了。不要的生活，功名千年仍不醒，江南的烟雨隐约着飘影，尘缘的浮影染够了传奇，前世心思化今生的太极，我爸喜欢听，
我是觉得这首歌不咋地，但我爸觉得挺好听的，旋律好。他说，感谢我们西西她老公啊，谢谢谢谢，感谢我们的晴天哥，感谢伤情，谢谢海海人生。本来就是去玩的，一两人很无聊，人多随便烧烤啤酒，哪里没有烧烤啤酒？非要到厦门烧烤啤酒？感谢志伟。让我喝口水啊。七七嫁人呢，谢谢小子，谢谢谢谢，感谢我们的赤北宝宝们，记得过一下你们的真爱好不好？这是你们的真爱任务，记得过一下你们的真爱任务，宝宝们啊！咱们的这个付费的礼物还差38个啊！如果说你们还没有送付费的，记得送一下，我们免费的差56个啊，兄弟们，54个，就是在你们的包裹里面有一个爱，就是这个是真爱的这个免费的，就是你们记得送一下吧，53个，谢谢谢谢，感谢我月月哥，谢谢我月月哥，谢谢谢谢，我在这边报什么拳呢？又看不到，感谢我们的万小姐，谢谢谢，感谢我们的超哥，宝宝们记得送一下哦，还有你们付费的这个哈，辛苦啦。谢谢我们过真爱的宝宝，一会儿我们11点的时候就是给大家开那个，不知道那叫什么，集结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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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现在这么兴奋在那边聊天，一会儿再过一会儿你们就不想跟我说话了，心里面就放着那种说唱你的歌，我们只是想听歌，别逼逼，也不想跟你聊天。谢谢伤情，谢谢谢，海海人生，稍等一下，我找一下啊，关注超哥干啥呀？我爱的小风，我的小公主，哎，我的海海人生呢？谢谢我们的风雨无度小哥哥，谢谢谢谢，现在都不想跟你说话了，就因为10块钱，那嫩记头的呀，我真没有，对啊，我现在想管借我都没有钱。七七什么时候嫁的人？已经离婚了。聊几天职业，那今天晚上的就交给你了啊，头条过来的，那也太早了吧，我有抢过头条吗？感觉你昨天就好，就偷懒多休息一天。闭嘴。人讲这心情憨憨憨憨较快活，唔通太认真，想着会惊。有人真故意，常常嘛想人变卦，这人情怎样才会看破？人讲这人生，海海海海拢好行。让你们说。
海海海海路行，唔通我盼望梦就会忘。有人爱叫阮，但系阮爱的是别人，这情这怎样加通输赢？爱的供养是什么鬼啊？是错若永，是错永不对针，永树针。他就是逗你的啦。才不是刚刚说的那个歌嘞，唱的挺好听，谢谢谢谢谢谢，感谢我的幸运分享，欢迎布衣啊，闽南语好不好？对，叫海海人生，海海人生，文曲山哥，你是真的要嫁闽南是不是啊？啊，弟弟。人们在四月开始收获，有没有听过那个吗？就是那个，啊，那个那个。那个闺蜜洗脚的那首歌，躺在高高的谷堆上面笑着，我穿过金黄的麦田去给稻草人唱歌，洗脚那个歌啊，庐山风听过吗？讲真的，会不会是我让闺蜜洗脚了？好冷哦。从一座叫我的小船经过，刚好屋顶的雪化成雨飘。几点啊？十一点再开啊！你穿着十七岁舞女泪，给我人在昆人在昆明当呀。都是我喜欢的脚，我不要。我们去那草原的湖边，等候鸟飞回来。吓我一跳！倾城姐，我前两天生病了，没有直播啊。啊，你刚刚发信息的时候我看着了，忘记回你了，刚看到你名字，谢谢你的礼物啊！你不怕错中选错，下海直播为了生活。
感谢超哥，谢谢我吃杯，感谢我们刚刚我唱歌的时候刷了一问小哥哥嘛，谢谢我们的风雨无阻。我跟你说，我从来不给别人就是备注的，很少给别人备注，一般都是只要不改名字的，然后基本上就知道是谁，除非就是弟弟他们那种是小二货啊啥的，就方便搜索。感谢我月夜，谢谢，感谢我月夜哥，月夜哥不要这个那个票了。一般很少给别人就是设备注，我觉得不太礼貌。然后我自己也是，就是比如说我叫小肥肥，我就很少去改一些什么乱七八糟的名字了。感谢我超哥，谢谢超哥，谢，感谢皮子。所以有时候就会感谢杰哥，就是不知道谁是谁。对不起，都是我的错。我替你打我啊！啊，好痛哦，真的好痛哦！这样有没有开心一点？对不起，我真的是三秒记忆的人，这样就是以后我要养成一个习惯，就是经常给别人点，就是添一下备注。可是我应该添什么呢？这是很奇怪啊！然后难道 YY 里面认识的人就添一个 YY 暮色歌 ，YY 阿义歌？歪歪星辰节，这不是很尬吗？然后你们自己就是也一点都，你们自己欢迎乐乐，你们一点自觉都没有。加我的时候应该跟我讲说，你好，重新认识一下啊，毕姓什么鬼啊？你可以称呼我什么鬼？然后。你贵姓？然后说免贵姓周啊，叫我宇宙无敌超级周大美女啊，然后就我们大家就互相知道了。那以后下次我也不会说给别人介绍的时候说，哈，那个是我外卖上面的榜首，请你哥，好尬，对吧？我突然说这是谁啊？然后说这是我榜首，谁他妈知道榜首是谁啊？我的。半年也没见你给我发半个字啊，对不起，都是我的错，好吧。欢迎伟哥，你们平常想给我发什么，那尽管发，尽管揍我就是了，因为我真的很少给别人发信息，包括那种就是年度啊活动什么的，我都很少给大哥发信息，就是大哥来给我说话呀，从来不，其实挺奇怪的。欢迎东海哥啊！嘟嘟，没有，4块钱都没有，还想跟我要200？哦，有。朋友圈全部都是去医院。给我留点面子嘛，好吗？开几节是吧？我们定的11点就是11点，我就不提前开了，因为有的宝宝可能就是在忙着等11点，那怎么办？对不对？我们就是，我想跟你们讲说，虽然我是个小女子，但是一个托诺一个丁。可是回想了一下自己，说我明天一定准时直播，我就不想说话了。吞回去、啊、从今天开始我要做一个一口吞诺一个钉的直播。真的很认真、感谢我们的酒伴，谢，不玩摩跳跳，放嘴一点，一口唾沫一个钉。好啦，给你们唱个歌啊，好吧，开几节，滚犊子！我跟你说了，不，11点再开，还有10几分钟就等不了。你有事，那一会儿的哈，好不好？我知道你是那个谁。感谢我们的孤狼哥，谢。宝宝们不用给我再刷公会票了，好吧，不用再给我刷公会票了，就是我们已经结束了，给大家唱一个欢迎文哥，叫啥来着，无情的情书吧，好不好。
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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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，挺好的，你就做个随缘主播吧。我原本就是个随缘主播呀，本来就是啊啊，我不是。不要让我入坑。下一首给你唱坚持啊。就你们这样的，我是怎么看上你们的？说是无情，写了更无情，都做无情人，何必再写信？既然你无心，何苦再用心？一封信究竟已把过去写成幻影。我站在屋顶，泪痕迷空迷蒙的眼睛，誓言欺骗了，却用了相信。我的心碎能说给谁听？无爱的亲爱的可爱的挚爱的永远无悔，无爱的错爱的曾爱的伤爱的永远不停。我为你蹉跎一辈子，你给我潇洒几个字？无爱的亲爱的说了是无情，写了更无情，都做无情人，何必再写信？既然你无心，何苦再用心？一封信究竟已把过去写成幻影。我站在屋顶，泪痕迷空迷蒙的眼睛，誓言欺骗了，吹痛了相信。我的心碎能说给谁听？无爱的亲爱的可爱的挚爱的永远不悔，无爱的错爱的疼爱的伤爱的永远不停。我为你蹉跎一辈子，你给我笑你要是做我场控，每个月给你200块钱，不能再多了。这200块是我们家的极限了。好吗？200块你可以过过真爱啊啥的，怎么地啊？让我来，你个手机党，滚！我木寒都笑你。谢谢 Rolly， 谢谢谢谢，感谢你过过真爱。骗子当今，哒哒哒！欢迎小乔，我看一下啊，刚刚说了什么？完犊子了！
真的是三秒，真的是这文斐，欢迎你啊，这感谢小乔啊，谢谢，感谢小乔哥，真的是三秒记忆匪啊。刚刚王两哥怎么说的，他说我想听坚持，我说好，下一首给你唱。然后我就唱了一个无情的情书。对不起，我也不知道我一天都在想什么。你要跟我说啊，你要跟我说啊，你说你刚刚答应我说要唱坚持。对，然后我就会记得，要不然有毛病吗？没有，就是今天也没下雨啊。且人生如戏，谢谢姐，对不起啊，忘记谢谢你刚刚刷的星星了。别人家大哥吗？一个月200说好了。哎呀，知道了，每个月的十五号左右发工资好吗？前后。因为我发工资就是那个时候，除了那个时候我都花光了，就那两天是有钱的。对，你们要骗我钱的宝宝也要记住我，就在那个左右，15左右跟我说，过了那个时候我都没钱。
真的当天就是前后两天，就过了那两天，我就一分钱没有，太可怕了，真的，实在是想不通。感谢感谢，谢谢我们的小乔，感谢您卡德华，感谢我们小乔哥，哎呀，走这么快，谢谢我们的至尊宝啊，感谢我们的老肥肥，还有咱们的香韵猪，谢谢我们的人生如戏啊。感谢我们的文哥也走了，谢谢我们刷礼物的宝宝，对不起啊，有时候唱歌的时候就是没有办法一个一个谢的时候会错过很多，对不住，信息这么贵吗？什么东西这么贵？我如果剪一个齐刘海好看吧。好不好看？咕噜咕噜的窝嘚儿，谢谢阿姨，谢谢谢谢春花，勉强姐。吓人！等下人家下屁屁，你竟然拿我当靶子 ，biu biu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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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iu， 我不会被杀吧？欢迎小五啊，欢迎我伟哥啊，欢迎孤狼哥啊！啊卡个透明的嘛，家有这种东西吗？欢迎凡人哥，凡人哥过真爱了，凡人哥啊！楼兰女是什么意思啊？好看，看到隐私是吗？Sitting on a mountain high, looking at ether. I should go and see some Renzi, but they don't really compare. 太快了！哒哒哒哒啊啊啊！海海人生刚唱过了，宝宝，好久没上了。那记得过真爱啊，欢迎我们的 UFENG， 哎呀我的天、啊、对不起打扰了，你们那叫啥呀？七情六欲啊，七情六欲没唱过呀，我们试试看好吧，如果唱的不好听那就不好听了，还想怎样？感谢我们小样，谢谢谢谢，辛苦啦。加厚会嘛，加厚会耶，可是我不太喜欢加厚耶，对，嗯嗯。欢迎小乔，欢迎爱恋哥。重来，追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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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再来再来再来，重来，刚刚那个不算。感谢我杰哥啊，我看到你打游戏的杰哥。醉了吧，反正清醒更短暂，无力去原谅你背叛。有你更孤单，你不会知道遗忘有多难。你太高了吧，等一下怎么这么高啊。给你的心不要你还，给你的心不要你还，痛不要你尝。那这是再试试看，怎么回事啊？啊，怎么这么高啊？不对呀、啊，那跟我想象当中
这是什么歌呀？我刚刚唱的时候明明没有那么高。我也不知道啊，他怎么就那么高了，奇了怪的。小小鸟了。铁门啊铁窗，铁锁链。感谢我方二哥，谢谢你的，感谢你的，好棒，谢谢你的小鸟。哎呀，气死我了！那歌怎么那么高呢？啊、开季节了是吧？当然会唱，这是一个吊人气的歌。来来来，我们一共有108个人没有啊，真爱的没有是不是？没有，我先提醒你们一下，我跟你们讲，这次要108个人铁粉集结啊，一共有8分钟啊，需要召集25个新粉。如果你们没有开的宝宝，记得要开一下我们的那个真爱啊，谢谢我们春喜啊，谢谢谢谢。然后你们要追加什么奖品啊，就发两个黄马吧，好吧。走你铁门啊铁窗，哎，我例行按一下那个追加红钻，我以为我没有钱，然后结果就是有一万个红钻，我现在后悔可以吗？就怎么拿回来？回、啊、回来了，对对对对对，我回来了，点位机械，稍等一下啊。铁窗泪滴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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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真的要唱这个啊？不能换吗？我不知道哎，17岁。哎呀。要有感情，我又没关过，你当不在这里面了、啊、你这个场控真的是飘了，是吧？从来没有见过场控像你这么飘了，敢这么跟你老大讲话，还叫你老大想象自己蹲在里面。哇，70个了，这么快！宝宝，你记得点一下我们的集结啊，点一下我们的集结啊。然后没有开真爱的宝宝，记得开一下啊。我们现在有2个新开的宝宝，谢谢你，谢谢谢谢，谢谢你们。怎么这么长啊？铁门啊，铁窗，铁锁。手扶着铁窗往外面，伴奏等等我。外面的生活是多么美好啊，何日重返我的家园，何日能重返我的家园。